一台车床搞定，螺旋零件制作。首先取出一个黄铜，顶部进行加工制作。画上18条线条，每个间隔20度。去掉一个滑块，将钳口移动2圈，并插入第3个滑块。现在可以将零件夹离中心。准备工作完成，正式开工。加工完一个后，旋转至第2条横线。直至加工到最后一个。把滑块调至正常状态。把最后的底座加工完成。今天的工艺就分享到这里，点赞加关注，分享更多工艺。